前立法會議員歐諾軒早前被裁定襲警罪成，他就定罪提出上訴，被高等法院駁回。案情話，歐諾軒前年7月8號在彌敦道和登打士街交界，以大聲公敲打警盾和用大聲公高聲講嘢，導致警司耳部不舒服。去年被裁定兩項襲警罪成，判140小時社會服務令。法官潘敏琪話，歐諾軒當日以大聲公多次高聲呼喝，恥笑警員，又用麥高峰敲打警盾三下，表現有敵意。歐諾軒的代表律師就說，警方將盾推向他，他只想引起警員注意和對話，希望警方暫停推進。法官考慮之後駁回上訴，維持原判。